大家好，欢迎来到会生活菜园儿。现在逐渐进入了秋天，正是各位种菜的朋友丰收夏季果菜的时候。很多种菜的朋友都以为这是一年种菜暂告尾声的时候，其实一年365天，即使在冬天下雪的时候都是可以种菜的。如果您想您室外的菜园冬天保持青菜满满，那么现在就要开始着手准备一些菜园的工作了。我这里是加拿大的温哥华，我根据我个人过往全年365天不间断种菜的经历，和您分享10个在秋天后院菜园需要注意的事项。通过这些准备工作，可以让您实现在冬天的菜园依旧收获满满。第一，就是逐渐收获和清除一些喜热类的果菜作物。这一方面的具体介绍，我在几天前的主题视频《秋季菜园断舍离》中做过相关类似的说明。就是由于气温逐渐降低，那么您可以考虑将院落中最喜热的果菜开始逐渐陆续清除。举个例子说明，比如您种植了番茄、辣椒、茄子、秋葵4种植物。那么根据它们的喜热特点，最先清除的应该是秋葵，接着是茄子，然后是辣椒，最后相对较耐寒的番茄。再比如，同样是豆角类的作物，最喜热的是豇豆类的作物，需要最先清除，之后是普通的豆角类，然后是最耐寒的 runner bean 长豆角。所以各位小伙伴们可以看到，我目前在温哥华九月下旬的后院菜地，今年种植的所有秋葵、茄子和绝大部分辣椒和全部的豇豆都已经清除了，剩余的喜热类果菜还有番茄和部分耐寒的豆角类作物。这样的做法就是既可以让您播种的喜热蔬菜产量最大化，又可以在第一时间将部分土地空出，以待下一批蔬菜的播种之用。第二点是考虑将部分不耐霜冻的植物挖出，移植到花盆内，就像我昨天介绍给大家的辣椒过冬的方法是一样的。这样的做法是可以使这些本身不耐霜冻的植物在北方有霜冻地区越冬，然后空出该处土地播种下一批的蔬菜。第三点，像一些盆栽是可以忍耐霜冻低温的植物，可以考虑移栽到土壤内，比如我种植的这些月桂和艾草等植物，即使冬天它们地表以上的部分不再生长，但是地下的根茎并不会冻死。如果您依旧把它们种在花盆内过冬，那么可能需要对花盆进行保温包裹，或者把它们移栽到更大的花盆内。因为盆栽的植物根系的保温性要比地栽的植物保温性差很多。第四，已经结满果实的植物可以考虑对它们进行枝叶的修剪，比如葡萄，即使现在九月的温度，它们的枝叶依旧可以正常生长，但是及早的对葡萄剪枝，可以增大这些爬藤类作物旁边土地阳光的照射面积。此外，比如对无花果树、葡萄这类作物枝叶修剪也有利于下一年果实产量的增加。第五，修剪下来的瓜藤枯枝叶片可以把它们深埋在土内做冷堆肥处理，但这样的做法必须有一点和大家说明，这些枯枝烂叶在地下较低温度的情况下完全转化为堆肥土，需要一个时间较长的过程。我做过这样的测试，夏天温度越高，堆肥分解腐熟的速度越快。在冬天寒冷天气，特别是温度在零下或者下大雪的状况，埋在土里的枯枝烂叶，2-3个月都是没有什么变化的。所以，如果您想利用它们在地下完全自然分解成堆肥土，那么要有一个耐心等待的过程。只靠一个冬天显然是不够的。第六，是对拔出植物的土地进行彻底的清整，清理土壤内的残留根须，将地下结块的干土碾碎，可以考虑适当加入部分的新土、牛羊粪土等等营养土，也可以考虑适当的加入咖啡渣或其他堆肥营养成分，也可以适当的尝试加入少量的草木灰，
它可以对土壤内部分的虫害起到抑制的作用，但不是绝对有效的。如果您的旧土虫卵较多，那么最有效的天然方法就是高温或者暴晒。所以大家可以看到，目前我后院九月底的土地有一部分刚刚清理好的土地并没有马上的播种，因为温哥华前几天是连续的晴天，所以我每天对它们进行翻铲，连续暴晒几日，然后再进行播种，这样减少病虫害发生的几率。第七，在土地翻整清理好之后，就马上播种下一批的蔬菜种子，这时候尽量选择耐寒性的叶类蔬菜播种。在这里特别注意的是，虽然绝大多数叶类蔬菜是耐寒的作物，但是它们每一种作物发芽的温度要求是不同的。如果您的土地面积有限，在九月到十月份气温还没有完全降到最低的时候，优先播种那些发芽要求温度高的种子，因为很多种子发芽的温度比生长的温度要高。举个简单的例子，在播种的时候，我优先选择播种香菜，因为它的发芽温度要在20到25度，一旦发芽之后，它生长的温度要求就会降低。而在冬天覆盖暖棚的情况下，-3度存活也是没有问题的。所以这就需要您对各种叶类蔬菜的耐寒性、生长过程有一个大概的了解。我在零下的低温成功种植过20多种绿叶蔬菜，经过实际种植的体会，感觉和网上的纯理论知识还是有一定的区别的。所以关于这些方面的信息，我也会在近期给大家再做详细的介绍。第八，在适当的情况下使用 mulch 覆盖物对植物保温过冬有一定的作用，比如特别是在冬天温度较寒冷的地区，您播种大蒜可以考虑在土表层覆盖一层，这样既起到保温的作用，又不会破坏土壤的环境，而且覆盖物会在一段时间之后自然分解，和土壤融合在一起，是一种天然有机的保温覆盖物。第九，就是学会简易暖棚的使用，无论是在深秋或者冬天，无论是挡雨、挡风还是挡雪，简易暖棚都是不错的选择。通过使用简单的刷油漆塑料布，加上简单的 PVC 水管，制作这种一平方米造价不超过10元钱的简易暖棚，可以对冬天种菜起到一定的保护作用。第十点，就是一个种菜的小技巧，可以通过上网尝试查看您所在地区未来30天或者甚至2个月的天气预报温度，来判断您的植物是否需要特殊的护理，或者决定选择种植蔬菜的品种。此外，在院落的不同位置，比如太阳的直射处、阴暗处，放置小型简易的温度计，有利于您对植物温度的管控。俗话说，光说不练假把式，会生活种菜频道不仅分享种菜的理论知识，而且都尽可能会在后院同步种植所有介绍给您的蔬菜，将理论应用到实践中。给大家很快的看一下，这是我目前九月底后院种秋季蔬菜的情况。我已经采收了很多夏季喜热的果菜，目前地里已经种植了10多种耐寒性的蔬菜。走近看一下，这些小萝卜已经陆续开始成熟了，而且我会在其他喜热果菜全部成熟清除之后播种更多的耐寒蔬菜，并且会定期和您分享我后院这些蔬菜生长进程，给您做一个参考。最后感谢您的支持，咱们下期再见。